好，欢迎来到若水新媒体，我是安妮。啄木鸟有为冬日储存食物的本能，这是啄木鸟储存一些坚果在树洞里，不想却是一些贪婪者的诡计。辛苦收集的口粮就这样遭遇了强盗，哪怕留下一些坚果给啄木鸟，也不失仁义之举。如果生活窘困做此事，尚还情有可原，但是现实并非如此。冬天寒冷下雪时，啄木鸟就将难以生存。嗨，伙计，你是个笨笨吗 ？OK， 你不是呀。我努力地啄，这个会说话的树还挺结实的。这个家伙哪里知道，他肚子里有虫虫了。啄木鸟在歌唱，美丽的啄木鸟在唱情歌。啄木鸟在歌唱，红头白衣披青裳，歌喉动听何妙方。啄木鸟在对付藤蔓，藤蔓坚硬，嘣嘣作响。有人偷啄木鸟的粮食，也有好心人投料喂食。啄木鸟也爱吃橙子。啄木鸟也爱吃木瓜，看着就很甜。据说一些水果还有美颜发育的作用。
罕见的很多啄木鸟在排队，旁边还有几只美丽的异色鸟类。啄木鸟有时候显露出不可思议的力量。大树身上被啄出深深的大洞，看看这一大堆地上的木屑，就能说明问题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爱你们，咱们下次见，谢谢。